小雪姐姐的故事屋，小花猫的森林历险。在一片茂密的森林深处，生活着一只可爱的小花猫咪，叫小优。小优生性好奇又胆大，它总是对森林外面的世界充满了向往。一天，小优得知住在森林另一头的外婆生病了，他便毅然决定独自踏上探访外婆的旅程。小优走在蜿蜒曲折的小路上，周围的景色不断变化，高大的树木遮天蔽日，各种鸟儿的鸣叫声此起彼伏。可是走着走着，小优就犯难了，他发现自己似乎走错了路，迷失在了这茫茫森林之中。小优站在原地，有些不知所措，他努力回忆着出发前妈妈告诉他的路线，但是脑子里却乱糟糟的。就在他焦急的时候，一只狡猾的野狼出现了。野狼假惺惺地问道：“小家伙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迷路了呀？”小优警惕地看了看野狼，他想起妈妈曾经说过不要轻易相信陌生人的话，便回答道：“我好像是迷路了，但是我自己能找到路，不用你管。”野狼笑了笑说：“哎呀，别这么见外嘛，我可是在这片森林里生活了很久的老住户了，我对这里的路可熟悉了。你要去哪里啊？”小优犹豫了一下，心想也许野狼真的能帮到自己，于是说：“我要去森林另一头我外婆家，我外婆生病了，我想去看看她。”野狼眼珠一转，计上心来，他说：“原来如此，我知道一条近路哦，你跟着我走，很快就能到你外婆家了。”小优半信半疑，但还是跟在了野狼的身后。他们穿过了一片茂密的灌木丛，小优被荆棘划伤了爪子，疼得喵喵叫。野狼回头看了一眼，假惺惺地说：“快到了，坚持一下哦。”接着他们来到了一条宽阔的河流边，野狼看了看河，又看了看小优，说：“咱们得渡河才能到你外婆家那边，你会游泳吗？”小优摇了摇头，他有些害怕地看着河水。野狼笑着说：“不要紧，我可以背你过河。”小优想了想，觉得也没有其他办法了，就小心翼翼地爬到了野狼的背上。在河中央的时候，野狼突然停了下来，他的肚子发出了咕咕的叫声。野狼心里盘算着，是不是就在这里把小优吃掉算了。小优似乎感觉到了危险，他紧张地抓紧了野狼的皮毛。就在野狼准备张嘴的时候，小优突然看到河对岸有一只大黑熊在喝水。小优赶紧大声喊道：“熊伯伯，救命啊！”野狼吓了一跳，他可不敢在大黑熊面前放肆，赶紧加快速度游到了河对岸，把小优放下来。小优跳下野狼的背，连忙向大黑熊跑去。他把自己迷路以及野狼要带他走捷径的事情告诉了大黑熊。大黑熊看了看野狼，严厉地说：“你这坏家伙，又想干坏事。”野狼灰溜溜地跑走了。大黑熊转过身对小优说：“小花猫咪，你不要轻易相信陌生人的话哦。你外婆家在那边的山脚下，你沿着这条小路一直走就能到了。”小优感激地对大黑熊说：“谢谢熊伯伯，我知道了。”小优继续踏上旅程，他小心翼翼地沿着小路走。可是走了一段路后，他又遇到了麻烦。前方的小路被一棵倒下的大树挡住了。小优绕着大树转了好几圈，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就在他一筹莫展的时候，一只松鼠跳了下来。松鼠问道：“小花猫咪，你怎么被挡在这里了呀？”小优把自己的遭遇告诉了松鼠。松鼠想了想说：“我知道有一条小路可以绕过这棵大树，但是那条路有点难走哦。”小优毫不犹豫地说：“只要能到外婆家，我不怕难走。”松鼠带着小优走进了一条狭窄的小路，小路两旁都是密密麻麻的草丛。小优走得有些吃力，但是他依然坚持着。突然，小优听到了一阵阵奇怪的声音，像是有什么动物在草丛里穿梭。小优害怕地缩成一团。松鼠安慰他说：“不要怕，也许是小兔子们在玩耍呢。”可是小优的心跳还是很快，他总觉得有危险在靠近。就在小优紧张的时候，一群小兔子蹦了出来。小兔子们看到小优和松鼠，好奇地问：“你们在这里做什么呀？”小优把自己的事情又说了一遍。小兔子们很热心地说：“我们知道你外婆家在哪里，我们可以带你去哦。”小优高兴极了，他跟着小兔子们一起走。他们穿过了一片美丽的花海，小优被眼前的美景吸引住了，他暂时忘记了迷路的烦恼。可是
小优不知道的是，那只狡猾的野狼一直在暗处跟踪着他们。野狼心想，等小优到了偏僻的地方，他一定要把小优抓住。小兔子们带着小优来到了一座小山丘下，他们指着山丘上的一座小木屋说：“那就是你外婆家了。”小优激动地向小兔子们道谢，然后飞快地向小木屋跑去。野狼看到小优就要到外婆家了，他不甘心地从草丛里冲了出来，想要抓住小优。就在野狼快要追上小优的时候，小优的外婆打开了木屋的门。外婆看到小优和野狼，立刻明白了怎么回事。外婆发出了一声威严的怒吼，原来小优的外婆是一只很厉害的母老虎。野狼吓得屁滚尿流，转身就跑。小优终于安全地到了外婆家，他扑进外婆的怀抱，眼泪忍不住流了下来。外婆心疼地抚摸着小优的头说：“孩子，你受苦了，以后可不能再这么莽撞了。”小优点了点头说：“外婆，我知道了，我以后一定会小心的。”在外婆的悉心照料下，外婆的病也渐渐好了起来。小优在和外婆相处的日子里，也变得更加成熟和谨慎了。他明白了，在森林中生存，不能轻易相信陌生人，遇到困难要勇敢面对，也要善于寻求他人的帮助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小优要回家了。外婆叮嘱他一定要沿着大路走，不要走偏僻的小路。小优牢记外婆的话，踏上了回家的旅程。这一次，他再也没有迷路，顺利地回到了家。回到家后，小优把自己的历险经历告诉了妈妈和兄弟姐妹们，他们都为小优的勇敢和幸运感到高兴。而小优也知道，这次的经历将成为他一生中最难忘的回忆，他也会把这些教训传授给身边的朋友们，让大家都能在森林中平安快乐的生活。故事讲完咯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